61，他改在阿法，我们去年卖的，车主传来说底盘有一个声音，他去高雄那边都没有弄好。什么有声音？来，我们来解决它吧。这车我们试了好几天了，终于找到原因了，也去 KTL 避震区那种查过，它测试没有，最后抓到凶手。61，它改装的力压降，它是没有坏的，但是它因为它使用的期限也有了，所以造成一点阴影。搞定。这一台末代自然进气有跟车的阿法，这一台改装品过100万，你想得到的都有改，你没想到的也有改。车主说明年要换车，等着捡好钢。我卖车，我们负责。我是伟哥，下次见。